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慧琪老师的理财小教室。轮胎快贴好喽，再一下下就完成喽，加油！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贴肩膀线。那从后中心往侧颈点量，大概八公分，7.5到8公分。鼻子要立起来量，好，鼻子要这样立起来量。好，用消失笔点一点。做一下记号。好，点一点之后用珠针把皮尺定住，然后拉到黑色标示带的位置。好，那我们把它画一下。好，把这一条线画一下。好，这样肩膀线就出来了，左边也是一样的画法。好，那这样肩膀就贴好了，两边。好，看一下左右有没有一样。好，你可以从后面看，这边。好，这样肩膀就贴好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贴袖圈、袖拢。好，那你沿着这个轮胎的这个边边这个位置往上量 7.5， 前后都把它量一下。高度 7.5， 从胸围线往上 7.5。 好，然后沿着这个边边稍微画一下，用消失笔。好，然后从胸围线往上2公分。好，右边画好之后把左边也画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来取它的胸宽这个边边。那一般9号来讲是32到33。好，那这个人呢大概是33，所以你看一下你的中心线，把它定一下，然后这边画十字。好，然后在这边。画十字记号，后面也是一样。后面的背宽大概是33到34。好，这样，然后取中间，这个人呢大概34。好，一样这边画一个十字记号。画好记号，上半段记号，那我们现在来画下半段这边。好，那我们用偷懒法，用这个画袖拢的十。好，然后呢，你就把它放在这个十字点跟这个2公分的位置，然后把它旋转一下，然后做点点记号，这样是很方便。好，左右两边都一样，把它画起来。然后我们贴标示带的时候，从肩膀开始贴，那把它贴圆润一点。那因为很圆比较不好改，所以尽量一次把它贴好。一样先把标示带稍微拉长一点。好，然后底要贴圆润一点。好，那你边贴的时候要边压一下标示带。好，它会有一点点皱皱的，因为它要转弯。好，一样标示带重叠 1.5 公分，修掉。好，这样，那看一下底要大，前面要比较凹，后面稍微微微的圆润感，这样左右边都一样，这样袖圈就完成喽。好，袖圈贴好之后，看一下它的形状。哦，底要圆润一点，然后要微微的往前一点点。好，好了之后量一下前袖拢，肩膀跟这条黑色斜边线
把它分为前片跟后片嘛，然后量一下前袖绒跟后袖绒的尺寸。那一般来说，后袖绒要大于前袖绒大概1公分左右。那你可以用皮尺一样把它定住，然后要立起来量，把皮尺这样立起来量。好，那你如果发现你的前袖绒比较长的时候，好，那你可以改的地方大概就是你的斜边线，把斜边线稍微再往前贴一点点，让前片稍微小一点，后片大一点，基本上要差1公分左右，衣服做起来会比较漂亮。好，腰饰带都贴完咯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的人体会被中心线剖开变成左右边，好，然后斜边线剖开之后前后片，好，所以呢，基本上我们的人体是被分为4等份，前面两片，后片两片。好，那我们再把它再细分一下，前面再把它剖公主线，这样我们要做设计的时候比较好操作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再来把人体再细分一下。好，先把肩膀除以2，用小食笔点一点，然后看一下你的乳头点最凸的地方，这里大概是乳肩宽大概是16到16.5，那我这个人才是16除以2就是8，那腰围要比较小，所以8公分减1公分，腰围就画7。好，然后臀要比较大，好，所以胸大腰小臀大，所以8公分的胸围这边减1公分，然后臀围线就是8公分加1到1.5不等。好，那后片肩膀也是等分了嘛，好，后片以腰围后中心到斜边的中间点一点，那我的大概是7公分之后，臀围就是7公分加1.5到2不等，所以我又给它两个点点。好，那你现在呢，就贴一条抛物线，看一下线条顺不顺。好，从肩膀，好，经过 BP 点，贴一条围斜线，然后顺着胸部往下压。好，压到腰，腰之后打开到臀，臀以下拉垂直线，好，然后下摆一样多1.5，把它收进去。好，这地方一样要跟你的臀围线成垂直，好，可以用三角板这样量一下。好，那我来看一下，好，这样看起来是不是胸比较宽，然后腰慢慢收小，然后臀再打开。好，那左右一样把它贴好。好，那后片，后片肩膀这个点有了吗？好，然后我们拉一条抛物线到腰这个点，胸围我没有给你尺寸，好，自己划顺，然后臀围，好，肩膀一样重叠一点，好，先把腰饰带拉长一点，你比较好操作。好，拉到腰，腰一定要压紧哦，好，腰一定要压紧。好，然后到臀，好，那看起来臀围好，那因为我这个是裤装哈，这个臀的下方要拉，把它凹进去，然后要拉垂直线。好，下摆这边1.5折进去，好，这样，好，所以这边左右两边一样，把它贴好。腰饰带终于都贴完喽，分成8等份的人台，来看看。线条是不是很漂亮呢？贴好结构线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来操作衣服咯。那我们先把右边的红色标识带撕下来，以免你画错斜边线，然后左边的保留住，这样你就知道前后差多少，在求正版型的时候比较好用哦。好，如果你对服装有兴趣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哦。再见，拜拜。